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高雄的小叮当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南的马德隆。哦，帅哈利啦。帅哈利。哈利波特。哈利波特。对啊，旁边这位是哈利的哥哥。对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吃平民晚餐，最主要的一个目的是，有人现在在日本。真的是太过分了，没带我们去。对。那另外一组人马现在在哪边？还有一组人马，京都奇力什么团的那个，还有一组人马现在在欧洲，真的是哈，帅张庭，你看这些朋友真的是哈，对啊，所以我们现在来怒吃，茶六烧肉汤，这个平民晚餐，等一下你们就会知道那个里面的东西有多厉害了，等着看，我不会输你们的，再见，拜拜。